这应该是灰姑娘逆袭最完美的一部电影，根据简·奥斯汀的作品改编，讲述寄人篱下的贫苦女孩如何收获爱情与自我。芬妮的出生注定是个悲剧，因为家里兄弟姐妹众多，生活十分拮据，她被当作负担，被母亲送去姨妈家寄养。然而年龄尚小的她丝毫不知情，由于是初次出远门，芬妮对一切都感到好奇，一路上她时刻保持着警惕。经过几天的舟车劳顿，芬妮来到了曼斯菲尔德庄园，可这时候天还没亮，面对宏伟华丽的建筑，芬妮十分羞怯，她就那样站在门口默默等待，直到天亮，才有一个微胖的中年妇女走来迎接她。女人是芬妮的大姨诺里斯，可她极其势利虚伪，对寒酸的芬妮没有丝毫的关心，甚至还责备她来早了2个小时。曼斯菲尔德庄园是二姨父托马斯的家产，由于二姨妈身体不好，大姨一直在这个家里打理事务，而芬妮就是来给她做帮手的。与美丽聪慧的表姐相比，芬妮或许很粗俗无知，但到目前为止，她还没有体会到丝毫的亲情。诺里斯姨妈迅速带她了解庄园里的一切布置，然后领她来到顶层的一间房，表示这个以后就是你的房间了。芬妮忍不住询问自己要在这里待多久，没想到姨妈回复说，如果一切顺利，那就是永远。虽然这个房间杂乱不堪，但是空间很大，比起那个狭小阴暗的家，这里好太多了。可芬妮还是伤心的难以自持，妈妈就这样把她送给了别人。在她痛哭难过之时，一个男孩走进来安慰她，他是表兄埃蒙，是这个家里唯一对她笑脸相迎的人，也是真诚关心她的人。为了让芬妮摆脱思乡之苦，埃蒙找来许多信纸，让芬妮给家里写信。芬妮虽然生在贫苦之家，但她是个爱思考爱写作的女孩。在曼斯菲尔德庄园生活期间，她一直保持着写作的习惯。转眼间，芬妮已出落得亭亭玉立，而表哥埃蒙更是一表人才。这些年有了埃蒙的悉心关照，芬妮在这里生活得还算舒心。尽管有时托马斯姨父会训斥2人的玩闹，但在看不见的地方，他们总会一起骑马散心，谈天说地，潇洒恣意。然而在这一年，曼斯菲尔德庄园的生活开始变得不平静。托马斯带着大表哥汤姆去外地处理生意上的事情，在这期间，表姐玛利亚订婚了，对方是个富有尊贵的青年，但看上去蠢笨无比。诺里斯姨妈的牧师丈夫去世了，可对她来说没有一点影响，她索性搬进了庄园里居住，还能省下不少钱。空着的牧师别墅迎来了新的任职者，一起同行的还有新牧师妻子那同父异母的姐弟。这天，他们一起拜访曼斯菲尔德庄园，所有人都露出了惊讶又欣喜的神情，一个个都看呆了。原来姐弟2人长得都很靓丽，姐姐玛丽优雅迷人，弟弟亨利更是风度翩翩。芬妮的2位表姐都被亨利吸引，但由于玛利亚已订婚，所以茱莉亚更倾情于亨利。她年纪尚小，刚踏进社交圈，很是渴望谈恋爱，可亨利偏偏看上了更有韵味的玛利亚，直言与订婚的女人调情充满激情。而埃蒙则被玛丽吸引，认为她很讨人喜欢。他们姐弟来自伦敦，思想做派，更为热情奔放。这一切都与古老传统的曼斯菲尔德庄园不同，让人眼前一亮。从那天起，家里的男女老少开始涂脂抹粉，注重自己的仪容仪表，其实心里都有自己的小算盘。只有芬妮一如既往保持初心，做自己该做的事情。可是当她看到埃蒙和玛丽在一起的亲密画面，内心还是不禁失落难过起来。在不知不觉中，她对埃蒙的感情早已超出了表兄妹的亲情，可她只能压抑在心底。不久之后，大表哥汤姆回到了庄园，几个年轻人聚在一起谈论歌剧，期间问起芬妮的看法，可还没等她说出感想，诺里斯姨妈便将她赶了出去。在她看来，这样的社交场合只适合尊贵的小姐们。从芬妮踏进这座庄园起，不公平的待遇早已让她习以为常。后来姨父托马斯也回来了，然而他到家的第一件事便是训斥汤姆不懂规矩和谴责他的朋友。汤姆一气之下再次离家出走，庄园又恢复了往日的宁静。玛丽姐弟经常上门做客，而玛利亚耐不住内心的悸动，总会不知羞耻地勾引亨利。可这段时间的相处让亨利发现了芬妮的美，所以在托马斯夸赞芬妮出落得更加标致，埃蒙赞扬芬妮很有内涵的时候，他也跟着赞美芬妮纯真无邪，心地善良，靓丽出众。然而这样的高评价让芬妮很不适应，她不喜欢自己被瞩目，尤其在听到托马斯说要为她举办舞会的时候，芬妮冒着雨骑马狂奔，好像只有雨水拍打在身上才能让她保持理智与清醒。实际上姨父这么做确实是另有目的，他想撮合埃蒙和玛丽的婚事。玛丽聪明伶俐，身价不凡，是个不错的结婚对象，关键是埃蒙与她彼此都喜欢。这天之后，亨利仿佛突然开窍一般，浪子回头开始追求芬妮。这殷勤的一幕恰好被玛利亚看到，一气之下他找到父亲表明心意。他说自己很喜欢优渥的生活，舒适的豪宅以及奢侈的享受，所以尽管这个未婚夫不是一个如意郎君，他还是希望能尽快结婚，并能带着妹妹朱莉一起去度蜜月。很快迎来了豪华的婚礼，玛利亚打扮得很漂亮，可她满脸的不高兴。婚姻就像勾心斗角的生意，全家都在表演着对女儿出嫁的不舍。
却没有人真正的关心和疼爱她。婚礼结束后，玛利亚立马带着妹妹和丈夫出去度蜜月，庄园一下子又安静了下来。这天，芬妮外出被淋湿了衣裙，只好就近来到玛丽居住的房子里更换。这期间，玛丽旁敲侧击地向她打听埃蒙的事情，没想到得知了埃蒙几个月之后要当牧师的想法，她满脸失望，不禁抱怨道：“当牧师好无趣，当牧师的妻子更是枯燥无味。”谁知这些谈话都被门外的埃蒙听得一清二楚。玛丽其实是个浅薄又世故的人，她以为埃蒙身份显赫，就算不能继承家产，也能靠父亲的关系谋得一份好差事，当议员、当律师都是不错的选择。然而埃蒙表示自己并不喜欢父亲的安排，他想当牧师，喜欢虔诚的信仰和宁静的思考。虽然这次谈话有些不愉快，他们从根本上来说也并不适合在一起，但埃蒙却认为玛丽是受环境影响才这样，他希望能潜移默化地改变玛丽，让她自己喜欢上牧师妻子这个身份。芬妮的舞会如约而至，几个年轻人在舞池中央翩翩起舞，他们的眼神都追随着各自的爱人，极尽甜蜜浪漫。而芬妮虽很享受此时的欢快，但还是不愿与亨利谈情说爱，她独自回到房间休息。没想到亨利也跟了过来，他站在院子中间，绅士地向芬妮行礼示好，可芬妮却把蜡烛熄灭，不为所动。她告诉自己，想要跑就尽管狂奔，但别昏头转向。她一直都很清醒，花花公子们都擅长花言巧语，死缠烂打，芬妮时刻保持理智，拒他千里之外。可谁知亨利转头向托马斯提亲，要娶芬妮为妻，一副开心地把这件事告诉芬妮，并要她去和亨利好好谈谈。然而芬妮却说自己不能嫁给他，这让姨父万万没想到。在他看来，以芬妮这样的身份嫁给亨利实属高攀，根本没有理由拒绝。可芬妮解释自己不信任亨利，因为他浪荡虚伪，本性难移。这样的话语激怒了姨父，严厉呵斥她必须嫁给亨利。你没有财产，家世也不显赫，你在结婚这件事上根本没有优势。现在有个出色的年轻人对你倾心，他不但相貌堂堂，有钱有势，而且个性还讨人喜欢，谈吐气质都是上上之选。之后的几天，姨父时时刻刻都在他的耳边敲打，就连其他家人也在一边苦口婆心地劝说。可芬妮依然没有同意这门婚事。就在玛丽也来劝她的时候，芬妮询问了埃蒙的意见，谁知埃蒙竟说，亨利既然选择了你，向你求婚，那就证明了他的诚意，他会给你幸福。这让芬妮痛心不已，可他态度坚决，还是不愿同意。这彻底惹恼了托马斯姨父，斥责他太过任性。或许离开了曼斯菲尔德庄园的好日子会让你清醒一点，能够回家是芬妮一直期盼的，只是不曾想是以这样的方式。尽管在庄园里面过着优渥的生活，但他从没被爱和公平的对待过。华丽的外表下只有冷漠和利益。芬妮渴望爱，所以她回到了家乡。然而母亲打开门看到她的那一刻，满是震惊与无奈。这个家还是一如既往的贫穷，卫生状况更是糟糕，跟曼斯菲尔德庄园相比，这里简直就是人间地狱。晚上芬妮躺在床上，难过的痛哭流涕。可天一亮，她不得不继续在这狭小的空间里坚强。而这段时间，玛利亚一行人回到了曼斯菲尔德庄园。亨利闷闷不乐，玛丽却与埃蒙的爱恋越来越深。这天天刚亮，芬妮就被送来了惊喜，漂亮的烟花、优美的音乐，还有放飞的白鸽。这些浪漫的情景让人心花怒放，芬妮的脸上也露出了久违的笑容。可当得知这些都是亨利的杰作时，她便不悦地转身回屋。隔天，亨利惊喜现身，出现在芬妮的面前。他大方地向芬妮的家人介绍自己，幽默机智、英俊多金的形象让一家人都替芬妮高兴。亨利再次真诚地向芬妮表达爱意，并表示自己知道他爱埃蒙。可现在埃蒙要跟他的姐姐结婚了，芬妮是时候改变心意，另寻他爱。然而芬妮却很害怕亨利的善变，更重要的是，她对埃蒙还抱有希望与幻想。可很快，芬妮收到了埃蒙的来信，埃蒙表示玛丽很适合当他的妻子，两人就要结婚了。字里行间全是埃蒙对玛丽的爱，这让芬妮绝望了，她伤心不已。而亨利及时出现，在感情最脆弱的时候，芬妮投向了亨利的怀抱。之后，她把亨利带回了家，在那张破旧的餐桌上，亨利看着眼前那盘难以下咽的食物和不太干净的餐具，努力保持着脸上的微笑。晚上的时候，母亲过来劝告芬妮，有钱并不可耻，我就是为了爱而结婚，可现在的生活呢？或许是母亲的话给了芬妮启发，她开始大方地跟亨利约会，并答应了他的求婚。这是亨利梦寐以求的结果，现在终于实现了，他高兴得不知所措。而芬妮看上去也十分开心。可是只过了一个晚上，芬妮就后悔了。面对亨利的甜蜜与热情，芬妮直接表明自己不能嫁给他。她说，我仍怀疑你，不信任你。这样的言而无信、戏耍感情，让亨利很受伤害。他以前确实是个花花公子，但现在连浪子回头的机会都没有。而芬妮又是真的清高吗？实际上他这样的行为更让人厌恶。两人不欢而散后没几天，埃蒙找了过来，他说汤姆生病了，很是严重，庄园里人手不够，希望芬妮能回去帮忙。面对埃蒙，芬妮总是有求必应，他二话没说，立即坐上马车返回庄园。这段时间的分离
让他们彼此都很想念。而埃蒙其实也很爱芬妮，只不过他认为爱分很多种，他对芬妮的爱就是与众不同的。现在玛丽接受了牧师妻子的身份，他只需安心等着结婚即可。芬妮回到了曼斯菲尔德庄园，也隐藏起了自己的感情。这个家里除了刻薄的诺里斯姨妈，其他人都很欢迎她的归来，尤其是姨父托马斯。或许是汤姆的病对他打击太大，他很害怕失去亲人。亨利渐渐忘掉了对芬妮的爱，在庄园里与玛利亚相遇后，两人再次勾搭在一起，然后在某天一起私奔了。玛利亚的丈夫带着记者找过来，气愤至极，隔天就把两人的丑闻登报示众。这对全家来说是沉重的打击，关键是现在还不知道两人的下落，让人十分担心。可玛丽却看得很乐观，她劝大家要振作起来，积极地解决问题，并提出了自己的意见，让亨利和玛利亚结婚，先疏远他们一段时间，慢慢的再接受他们，到时候我和埃蒙再举办一场盛大的晚宴。他们就又回到了社交圈。芬妮听后反问他，一个穷牧师如何能承办起一场晚宴？谁知玛丽有自己的打算，他直言要是汤姆治不好，那埃蒙就是继承人，庞大的家产就会落入他的手中。这句话让在场的人都很意外，埃蒙更是为之瞠目。芬妮斥责他不该诅咒汤姆，可玛丽却把一切罪责都归到芬妮的身上。要是他同意了亨利的求婚，现在他的弟弟就在筹备婚礼了，也就不会和玛利亚旧情复燃，他们顶多也就是在每年的家庭聚会上挑逗一下而已。这些话让埃蒙不寒而栗，甚至让他感觉不认识玛丽了。玛丽的轻浮和庸俗的本性让埃蒙打消了与他结婚的想法，同时他发现自己理想中的妻子正是芬妮。而经过这一连串的打击，托马斯也意识到自己对子女的关心不够，把所有的罪责都归咎于自己。他原谅了芬妮的拒婚，开始善待身边的每一个人。后来时间治愈了汤姆，而亨利和玛利亚分手后，托马斯把女儿安置在离家不远处的一座房子里居住，并派诺里斯姨妈前去照顾。玛丽姐弟也搬到了别的地方，认识了新的朋友。至于埃蒙和芬妮，他们终于有情人终成眷属，得到了想要的幸福。故事的结尾，曼斯菲尔德庄园里一片祥和的景象。芬妮出版了自己的文章，而埃蒙也成为了一名牧师，两人都拥有了自己喜欢的事业和伴侣，可谓幸运至极。该片改编自简·奥斯汀的同名小说，与他常写的主人公不同，本片的芬妮出身贫寒，寄人篱下，在面对上流社会的诱惑时，她保持初心，坚守自己的底线，没有随波逐流，从而得到了自己想要的生活。